阿哥现在睡觉还有声音吗？没有，将近用了30个月就没有用了咯，糖尿就 OK 了咯，5减6减7都是没有大了。安排。阿哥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洪振国，整国哥，整国哥，你今年多少岁了62， 62。整国哥，这个阿法德拉在你家已经多久了？这个月啦，这个月哦，然后啊，你之前啊，就是还没有做阿法德拉的时候，我听你老婆讲，你身体很多不舒服哈，是吗？有什么哪里不舒服？糖尿病还是什么吗？但是糖尿病没有啦，但是精神的问题嘛，精神的问题啦，所以神经衰弱，神经衰弱，所以有吃药啦。神经衰弱多久了？吃药多久了20多年了。 ？20多年啦。然后我听讲阿哥之前好像很肿哈，怎么会这样的？没有很肿啦，那是很胖罢了嘛。他是这么那时候你讲掉水还是什么？那时候在中国，我们知道他是血糖中毒，就吊水的吊死他的胃嘛。然后呢？洗好了就没有了咯。回来这边来看这边的医生哦，这边是没有吊水。然后你讲那时候掉多少支水哦60支啊？ 50-60支啊。然后出来的水有这么多吗？没有啦，10多支吧。10多支吧，所以变成阿哥都比较大致一点哦，胖了哦。然后还有就是阿哥这个糖尿的问题多久了？到现在有2年啦。2年啦，就是有吃药有打胰岛素吗？都有啦。吃多少药打多少胰岛素？要重复吃1粒咯。要吃1粒，胰岛素呢？胰岛素要打16咯。16啦。OK。打到8咯，现在。我后来有少哦，因为是做了什么？做了阿法德拉啦。然后阿哥还有就是晚上睡觉会要 keep 那个氧气哈，是这边这一架哈，这个是吗？ OK， 然后周末还是要 keep 这个东西的。等他氧气不够了。氧气不够，心脏好吗？现在比较衰弱啦。心脏比较没有力啦。然后阿哥有睡觉会有声音吗？先有啦。多久了？大概？很久了的了。多久？20多年啦。然后现在因为阿哥你们就把阿法德拉带回家嘛，对不对？也做了这么多个月，这样现在阿哥的身体有比较好吗？改善了。有改善，什么改善？你的一样样讲，你那个去医院啊，之前讲出来10多罐水那个啊，现在怎么样了？好了咯，你瘦了吗？水都玩出来了。哦，水有出来瘦了哦，有。我整10几肉啊！哇，阿哥现在眼倒啊，你看，不过这个肚子还是还是大 OK。然后再来就是阿哥这个他的糖尿怎么样了？糖尿就 OK 了咯。怎样5点6点。5点6点啊，之前多少点？33啊，这么高啊！65血糖中毒啊！哦，那时候65血糖中毒，然后慢慢就掉33，然后就一直吃药跟打胰岛素，然后现在就5到6了啊。然后还要吃药什么吗？吃一半哦，他讲不可以听到完吗？要吃一半。哦，糖尿病还有吃药了哈。吃一半。胰岛素呢？胰岛素没有打了。胰岛素不用打了，多久了6个月了吧。医生讲的哈。哦，这样很好。每个4个月要去抽血1次嘛。所以那时候医生就跟他讲，不用再打胰岛素了啦，最多是还要吃半粒药罢了啊。糖尿病是吗？这样很好，good。吃一半啊，然后阿哥现在睡觉。血糖的药就没有吃了咯。哦，血糖的药没有吃了，这样那个一般是什么药？一个是甜尿的。一个是甜尿的。一个是胆固醇的。哦，一个胆固醇，他血糖有吃2种药啦是吗？然后有1种已经放掉了啦。OK， 这样很好。是那个啦，没有给了咯。没有给了啦哈，也是医生讲啊，医生讲的啦，全部可以这样子那个。医生讲不要去了，不用去了。医生怎么不用去了？不用去看了，他讲就不要看他了。这边拿不对了。哦，他讲不用去找他了，因为比较好了是吗？是政府的。在这边拿，在我们这边拿，普通这种就可以了咯，不用吃那种。哦，就是不用特地去到大医院了啦。比较好一点了哈。也是要吃药，可是要吃普通的。这样很好。比较轻的啦。Good， 然后再来就是阿哥现在睡觉还有声音吗？没有。没有了，多久没有了？很久了啦。大概多久？大概那时候在医院出来没有久，又拿这个氧气用了3-4个月。就没有用了咯。也没有用了啦。就是做了阿法德拉之后啦，这些刚刚讲的那些改善全部做了。在那边做也是。在会场做啦，在会场做就有帮助了啦。没有帮助，也是有声音。然后之后带回家里做阿法德拉，就没有声音了啦吼。哦，这样很好哦。这样子，阿哥，你看你现在把龙椅带回家，这么多改善好不好？好哦，值得哦，值得吗？值得哦，虽然是价钱很高啦吼。OK， 谢谢你啊，阿哥。